要介绍的是超仿真烟囱火锅煮++9，一起来体验最真实的模拟游戏。接着来介绍外包装的部分，正面呢可以看到整个火锅它的一个示意图。那在左下角的地方呢，有提到它是适合3岁以上的小朋友。然后它具有一些声光音效，然后可以去培养动手的这个能力，还有它的很有特色的这个烟雾的效果。那另外在背面呢，则是它的一些示意图，还有玩法的说明。那待会影片后面也会再做详细的介绍。而在侧面的地方呢，可以看到它所有的一个配件都在里面。是非常的丰富的，而另外在上方呢有这个手把，非常好，就是可以提着这样子携带。所以如果说要拿来送礼的话，这一款的这个精致的外包装，然后整体颜色也看起来非常的讨喜，非常适合大家拿来送礼哦。在内容物的部分可以看到它有非常多的配件，那接着我们就来一一的为大家做介绍。首先呢，可以看到在旁边是这个火锅的锅具的部分，那它还有提供这个锅盖以及它的底座，放在这个锅子底下的底座，还有最核心的这个烟囱，也就是会发出这个声光以及它的喷雾效果的一个核心。那旁边就是它的这个小水瓶，可以将水就是滴入进去。再来是这个扇形的盘子，那它一共有8个，是让你可以把它围在这个火锅的周围，去放置食材的部分。那食材的话，可以看到在旁边这边有非常多的这个种类，那每一种呢都有各2个的配料，同时你也可以去让小朋友去认识不同的食材。再来是它的这个使用的餐具的部分，那餐具的话有包含这些勺子类的，然后还有夹子、碗盘、筷子都是有各4个，所以它最多可以4人一起的来去使用。再来呢，还有它2个的这个饮料杯，还有一个调味料。而下面这个是要在自行组装的这个置物架，可以去放置你的这个餐具。而最上面呢，则是它的贴纸，可以让小朋友自行的去拼贴在这些的这个旁边都有示意图，那你就可以让小朋友去自己拼贴它的这个整个的火锅。那它的配件有非常多，每一个呢都是有使用这个安全的塑料材质来去制成的，而且每一个也都非常的精致。另外还有做这个圆润打磨的一些设计，所以对于小朋友来讲也是非常的安全。电池的组装呢，就是在注水器的这一个底部的地方。刚才呢，我们已经将它的螺丝取下来了，我们就直接来给大家看里面的电池。这里呢，它使用的是3颗的4号电池。那建议大家就是可以使用这种碳芯电池，因为碱性电池呢，容易因为电压过高造成玩具的损坏。那请注意，电池都是要自行做购买的。购买之后呢，就是把它组装上去，再将盖子还有螺丝锁上，这样就可以了。接着我们来介绍整个的火锅组装。首先呢，在锅具的部分可以看到这边它
其实是这个锅子还有它的锅盖合为一体。那我们先把锅盖取下来，然后里面可以看到这个是它的底座。底座的地方呢，就是放到锅具它底部的这个洞的地方。那直接这样子组装，然后放在桌上。接着就是拿出刚才我们装好电池的这个注水器，然后把它直接放到这上面就可以了。那它就是做一个固定。如果你要拆开，就是直接把它这样子拿起来，因为我们待会需要再把这个开关开启，所以它的这个固定也不会做的就是很紧密。那火锅的部分主要就是这样，如果你要把盖子盖上的话，就直接从这个上方这样盖起来就可以了。那再来呢，就是它的这个周围的盘子。盘子的话，就是它每一个的这个形状都是一样的。然后它组装，也就是直接将它围着这个火锅的周围来去做一个拼装，就是把它对齐，然后围一个圈。组装好之后呢，就会看到像这个样子，它就会是一个圆形的形状。然后待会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配料放到这个盘子上面。刚才有提到置物架的部分要自行的去做组装，所以我们现在也来介绍置物架的部分。那首先呢，拿到这个底盘之后，我们拿其中这样子的一个长方形的柱子，它是组装在这个洞口的地方，那可以看到对齐的位置。这边底盘是上下两边是凸出来的，然后柱子的话是中间有这个凸出来的地方，我们就直接把它这样插下去。然后另一边也是拿出这个长方形，然后直接这样压下去，让它呈现一个垂直的90度。接着呢，就是拿出这边有这个凸出来的角的这个配件，然后它是组装在这个旁边，从上排数下来就是第2个的这个洞口，而另一边也是一样，直接把它这样插入进去，这样子就组装好它整个的这个置物架。然后你就可以将你的餐具把它挂在这里，或者是可以去挂这个夹子，把它放到上面去。它总共有8个位置可以去放置，像这样子就可以把它这样吊挂起来。再来，我们来介绍它的声光的部分。那我们先将它的这个注水器拆掉，可以看到在底部电池旁边的地方有一个开关，那我们把它转入到 on 的位置。接着你会看到上面还有这个3个的这个红色的灯光，去模拟这个火锅它的这个火光的这个感觉。那也可以听到它这边发出的这个音效，像是这个煮火锅时这个热水滚烫的声音，同时去增加它的这个玩乐时的真实感。那再来呢，它在这个圆圈的地方就是它注水的孔，
我们可以去利用它所给予的这个小水瓶，然后呢去沾一点就是水，就是直接先这样压住这个小水瓶，然后去吸一些水之后，我们就把水呢注入到这个注水孔的地方。那请小心，就是在注水的时候不要滴到就是其他的位置，因为它会有这个电路板的问题。那我们先将它的开关关起来，我们就对准它的这个孔，然后把水呢注入进去。水量就是可以自己做调整，那当然一开始就先不用装太多水进去。装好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启底下的开关，接着就会看到它产生的这个烟雾效果，会从中间的这个位置来去发出来，那再搭配它整个的这个声光，就更有这个模拟真实的煮火锅的情境的感觉。那我们再把它装回到这个火锅上。所有配件都组装好之后，我们就可以将刚才所有的食材把它放入到这个扇形的盘子上面。接着就可以让小朋友利用这个夹子将食材呢把它夹起来，然后放入到这个火锅里面。那除了可以用这个夹子之外呢，也可以去利用它所给予的这个筷子，然后去夹我们的这个食材，这样放入进去。那这同时就可以去训练小朋友他这个动手的能力，以及他就是训练这个使用筷子的一个方式。当小朋友将这个食材装入到火锅一定的程度之后，那其实可以有这个进阶的玩法，就是将清水倒入到这个火锅里面，让这个食材呢它是有一个漂浮起来，看起来就是更有这个真实在煮火锅的一个感觉。只是要小心，就是因为这个注水器里面它是有这个电路板的，所以呢就是要小心说不要去超过这个黄色的区块。那再来呢就是除了让小朋友用这个夹子或者是筷子把它们夹入到火锅之后，就也可以让他们想象说这食材煮熟了，就可以再把它夹入到自己的碗里面，这样子来去就是玩这样子的一个家家酒。而它同时呢可以让4个人一起的来去玩这款家家酒的游戏，所以也很适合拿来当做一个亲子互动的一款玩具。那假设说如果把这边的这个注水器拔掉的话，也可以去当做一种就是洗澡的玩具，让小朋友随时都可以去玩这样子的一个家家酒。拥有最丰富配件的家家酒玩具，非常适合当做亲子互动或者是团康的游戏。